这个赛季的第一场巅峰赛。最近的话，开始好好巅峰赛冲锋了，兄弟们。今天定个小目标，上200分。世界启程，敌军还有5秒到达战场，请做好准备。全军出击！回血宝石骑手的，红宝石骑手的这个，哇 ！A 炸 A 炸，不是他站在原地不动啥意思啊？这。马可打没那么快，发起进攻，可以先抓马可的。谢谢你哦，稍微拉一下。哎，追不到我吧？哎，不是，他怎么这么久还能夹我一下？拉过来，2点控一下。哇，这他妈的夹得我动都动不了。开始撤退。流龟4级了，注意一下。闪了一点，下路小踢。从标记点撤退。好久没玩极宝节了，适应一下。玩的话3级还在中路，给过压力。A 2 A 炸 A 跳针似的。我在靠这边。控一下 A 一下，控一下。刘备这一波大整跑了，把中线过一波，控一下，再控一下，刚好过来给我送个蓝 buff， 没整接。收到。刷野吧，不着急，让队友接刀，我帮你过。为啥又开始极宝节起了？极宝节主要支援快一点，也能提升我们的发育速度。拉过来，控一下，再控一下，然后拉。哇，可能上去了。哎，不是我怎么没传啊？我靠！啊！哎，我听到那个回响爆炸声音，我以为我传回去了，再过一波下线吧。不是我没传过去吗？小意外，兄弟们。请求集合。收到。防御塔部队消失，弩车出击。消耗。有我在，你放心好吧。A 2 A 炸 A 炸 A 交给队友。孙权，我相信你。不是，你这给他放走啊！我靠，我特地不去力。听说你想走。发起进攻。他站在那边草丛回家了。不是孙权这个，他这红 buff 连不上吗？拉过来，消耗，往后拉，
消耗不动一点，先把队友给卖掉开，始撤退。给波压力，拉过来，2点消耗，夹子太肉了。开始撤退。我在靠兄弟。A2 炸，先杀一个，下路还有波线。我们做几保鞋的话，就不要去贪伤害了，打一套直接跑。下路还能抓，发起进攻。拉过来，预判消耗，给波压力，消耗，开大了，往后拉。对面这么细节，再过一波下路线，中路应该只有一个网了，夹子应该上去了，蹲一波。下一塔这波可以拆的，开一，发起进攻。不是马超这么细节，打波状态走了，刷波小野，中路3个，不着急。敌方蓝棒即将刷新。蓝区可以进，我在告诉你，4秒的时候开一，短了一点，不着急，先把队友给卖了，再开一，假装没看到，2点控一下，再控一下，往后拉，别站一起啊！这个马可要电一下的话呀，哦，他兵甲还没整出来。发起进攻。 3、2、1，二闪消耗，交给队友，再把下路一塔给拆了。啊？不是，这么快吗？我下路一塔都还没跑过去呢，直接投降了。今天播的好早，没错，因为下午刚好有空啊。顶级中单拿下5-0-7，第一把就拿顶级了吗？加了18分34的输出。我们继续下一把。觉得主播打的玩的不错的，别忘了点点关注，点点赞。我们继续下一把巅峰赛。我把新的预言给开一下。下把的话，预测一下能否拿到顶级中单。